大家好，又是我薛斯主持今期熱話啦。到底今個禮拜有啲乜嘢新嘅資訊呢？即刻去睇下啦。雅泳音響啱啱榮獲 Dyna Audio Pro 專業錄音室喇叭嘅港澳代理權，為發燒友提供各項產品支援。品牌最大嘅特色就係每件產品都係丹麥自家廠房進行研發同生產，而廠房嘅木星無殘響實驗室更加係業界著名嘅聲學實驗室，孕育過唔少經典作品嘅。暫時登陸香港嘅喇叭系列全部都係主動式喇叭嚟嘅，有 Core、LYD、BM。同埋監聽級超低音四大系列，焦點作包括有 Core 59、Core 47同埋 Core 7等等，詳情可以參閱資訊欄嘅官方連結噶。根據外媒報導，進行緊破產程序的法國 4K 高階媒體播放器品牌 Sapity 將會在今年年底結束所有雲端服務支援。 Sapity 可能會將電影庫配對功能更改為收費服務，更加容許用家將電影庫轉移至其他裝置。 Sapity 過去最為聞名的就是旗下多媒體播放器可以為檔案進行分類管理，但隨著串流影片平台的崛起，實體碟和播放器的式微 Sapity 淡出歷史舞台都是意料之內的事情。Massey Audio 近日為109 Pro 頭戴式耳機加推全新 Primal 特別版，以黑胡桃木色為主調，用上 50mm 複合式動圈，擁有 5Hz 至 30,000Hz 頻率響應。這隻耳機最大特色就是用上人手雕琢作槽木框、皮套層聚合物畫面 Dual Composites 複合振膜，而強化碳纖維複合圓頂就可以確保聲音細緻清晰，同時保持輕巧內容。它的官方定价是7800港纸。Waffle 豆最新发布 Aura 高阶喇叭系列，定位仅次于旗舰 Elysian， 成员包括书架喇叭 Aura 1、Aura 2、坐地喇叭 Aura 3、Aura 4同埋中置喇叭 Aura C、Aura CS。咁 Aura 系列嘅三頻單元設計咧，就係參考咗旗艦 Elysian 喇叭設計，用上編織玻璃纖維製振膜，搭載 AMT 折疊振膜高音低干擾分音器，亦都有全新設計過，仲用到品牌獨有嘅 SLPP 設計，可以減低低音反射管道亂流現象出現。Aura 高階喇叭系列嘅售價由1999去到4999美金不等，換算大約係15,000。至39,000港紙。Sony 啱啱宣布在歐美地區推出 A75L 親民版 4K OLED 電視，內置 Google TV 系統，用上同 A80L 一樣的 OLED 面板，支援 HDR10、Dolby Vision 和 HLG 格式，內置 Sony Bravia XL 處理器，兩個 HDMI 2.1 端子對應 VLL 和 ALLM 功能。 A75L 採用簡化版腳架，內置揚聲器亦都只是兩單元立體聲喇叭，不設內置收音咪同埋 Google 語音功能。65寸定價係1999美金，換算大約係15,000港紙。對 A75L 有興趣嘅朋友，記得留意我哋嘅跟進報導啦。Project 最新公布了一款帶動式木底座唱盤的中階黑膠唱盤 D-Bud S， 擁有 8.6 寸長 S 型唱臂，磁吸防滑設計，可以方便進行角度和高度的調整，附送 Autofon 2M Red MM 唱頭，底部有轉速切換開關，支援33和45轉速，配有高剛性 MDF 木材底座，分別有黑色和胡桃木色兩隻色揀，日本定價是110,000日元，折合大約是5700港紙，預計10月底就推出了。
上星期我哋就提及過 Sony Pictures Core 登錄到 PS 主機上，咁但有外媒就指佢哋而家暫時唔支援高畫質 Pure Stream 功能。Pure Stream 係 Sony Pictures Core 一項高畫質功能，影像傳輸率最高可以達到80 Mbps， 可以媲美 4K 藍光影碟畫質，但係目前要喺指定新款 Sony Bravia 電視型號上先可以用到。Sony Pictures Core 一向除咗以 4K 高畫質為賣點之外，更加可以提供到 Dolby Atmos 同埋 IMAX Enhanced 音效，但係喺主機上咧就唔支援 Pure Stream 功能，真係令到用家有啲失望啦。早前 BenQ 正式發布家用影院旗艦投影機 W6000L， 支援原生 4K 解像度 100% DCI-P3 廣色域 Cinematic Color， 香港預訂價是$53,800。至於 BenQ 亦都透露，將會在2025年加推搭載 0.98 寸 DMD 晶片，支援 DCI 100% 色域的 8K 星頻投影機。同一時間，德州儀器亦都發布了全新 0.94 寸 DMD 晶片，外界就預計支援原生 4K 的投影機有望在短期之內下放，打算升級真 4K 投影機的朋友不妨等多一陣啦。哇，咁快又講完今期熱話啦，係咪有啲唔夠喉呢？唔緊要，下個禮拜都有我㗎，記得要追蹤住我哋嘅影片啊，同埋記得要 like 呢條片 ，subscribe 我哋 channel， 留多啲熱，下個禮拜見，拜拜。